你好，观众朋友，欢迎打开新闻周刊。从今天早上开始，包括北京在内，京津冀又进入到雾霾预警之中。机动车即便周末也得单双号限行。由于预警持续到22号，这两天周末呢还算好办，从周一开始中小学又得停课了。想想头都大，这雾霾不仅影响你好好的喘气儿，还深深地打扰着每个人的生活。也许机动车限行是老百姓为自己能尽早呼吸到新鲜空气付出的代价。但前几天权威部门也已公布，造成雾霾的主要的原因呢，在华北这一块是重化工业。那么无论重化工还是燃煤的供暖，显然比机动车更像是凶手。对他们，我们的治理工作开展得如何，又该如何更快的限呢？戴着口罩的我们相信都在期待着相关的行动。好了，接下来共同走进本周。在北京两周之内第二次发布空气重污染红色预警的背景下，环境问题在本周依然是舆论热议的焦点。在法国巴黎气候变化大会上，被称作拯救人类最后一次机会的巴黎协定终于在复杂博弈中艰难出台。这份包括中国在内有将近200个缔约方且具有法律约束力的协定作出明确要求，各方要将全球平均气温升幅控制在2摄氏度内，本世纪下半叶实现温室气体净零排放。此前中国承诺将在随后15年间平均每年投入2.6万亿元用于主动减排，确保2030年时单位产值碳排放比2005年削减65%。而在国内，从北到南此起彼消的雾霾正在给治理者们提出着一个又一个难题。在最新通报的11月全国空气质量最差10城市中，华北地区占1半以上。环保部指出，工业围城、一缸独大、一煤独大等现象在华北地区一些城市比较普遍，产业结构布局和能源结构问题已成为华北地区环保瓶颈。时隔4年，美国对台军售再引风波。周三，美国国务院宣布将向台湾出售总额约18.3亿美元的武器装备，其中包括已经退役的2艘护卫舰以及2栖突击坦克、防空导弹、反坦克导弹等。此外，还将向台湾情报和侦察系统提供各种操作系统和技术部件支持。这已经是奥巴马任期内第3次对台军售，也是近40年来间隔时间最长的一次军售。对此，我国外交部、国防部、国台办等接连发声，敦促美方撤销对台军售项目，并提出将向参与对台军售的美国企业实施制裁。3、2、1，点火。周四上午8点12分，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一颗被命名为悟空的卫星发射升空。这是我国第一颗暗物质粒子探测卫星。目前暗物质粒子探测是国际科学前沿竞争最为激烈的研究领域。所谓暗物质，看不见摸不着，却又无处不在，构成了宇宙的大部分质量。它被科学家比作笼罩在21世纪物理学天空中的乌云，至今人类也没有直接观测到暗物质的证据。而此番悟空号的任务，正是要寻找暗物质粒子存在的证据。本周三开始，浙江乌镇开始吸引着众人的目光，因为第二届世界互联网大会在这个江南小镇举行。这次大会虽然只是第二届，却已经完全快速的升级。国家主席出席开幕式并发表主旨演讲，政治局常委主持开幕式，这种重视程度前所未有。而同时，这次大会有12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2000多名代表参加，来了8个外国领导人，还有将近50位外国的部长级官员，这还不包括几百个记者。3天的会期，互联网企业的大佬影响力甚至超过明星。你如果要没有好的体力，记者想拍的他们都有些困难，因为前呼后拥实在太挤了。为什么互联网大会已是如此之热？现在我们的互联网思维到底还有没有？互联网加是要加什么？新闻周刊本周试点关注小镇的大会。当时尚、时尚、最时尚的互联网遇上千年古镇，本周在浙江乌镇举行的第二届世界互联网大会赚足了眼球。除了演讲和论坛，以及受到明星般待遇的互联网大佬，互联网之光博览会也成为大会的一大亮点。纷纷亮相的互联网产品，不光代表着高大上的新技术，
也都试图用互联网的方式满足各方面的社会需求。每一个蓝色的点代表一个需求，我们发出的一个订单，而这种橙色的点代表我们所在路上的这个不同形态的这个车辆的运力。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就是让调动合适的运力去满足这样的一个需求。作为估值1000亿人民币、拥有2亿用户的移动出行平台，滴滴出行的展厅虽没有酷炫的产品，却同样吸引了不少关注。在人均汽车保有量较低、出租车运力不足的中国，滴滴创办时的思路就是通过互联网大数据调配打车需求和供给。好，因为我在北京冬天很冷，偶尔还有雾霾，那个等20分钟人都冻僵了，然后司机这个工作效率也不高，他经常要空驶很久才能拉到一个订单，它都是信息不对称造成的这种问题。这是一个这个中国城市化进程中的一个难点痛点，那我们觉得也是互联网的机会。在滴滴出行北京总部的运营后台，工作人员可以清晰地看到每位乘客发布的订单信息，以及附近运营车辆的数量和状态，这样就可以就近进行匹配。比如说这个地方呢，绿色的这个就是一个乘客发的一个订单，他要去北京香格里拉饭店锦阁，那么周围呢就会有1、2、3、4、5辆车，然后我们的系统呢就会在这周围5辆车里面选出一个最适合这个订单需求的这个车辆，然后呢同时依据区域订单数量形成的订单需求热力图，也会由后台实时发送在司机的手机客户端。那么颜色越深呢，表示这个需求量越高。对于司机，比如说在他的手机端上也可以看到一个实时热力图，还有一个预测热力图。那么司机呢，可以说如果说他想了解哪些地方有比较多的订单，他可以通过热力图，然后找到比较热的区域。除了用互联网调配供需，增加供给是滴滴平台解决公众出行问题的另一思路。自去年8月推出专车平台后，快车、顺风车等网络约车平台先后上线，闲置的社会车辆运力得到调动。在上周北京首次雾霾红色预警期间，由于机动车单双号限行，出行的供需矛盾急剧增加。上周二，滴滴顺风车订单就激增了90%，而网络约车平台的存在有效地增加了供给。然而，和他目前的主要竞争对手 Uber 在全球的遭遇一样，以专车为代表的滴滴网络约车平台在全国各地所遇到的阻力也不小。不少城市下达禁令，严查专车约谈公司，而今年11月份结束征求意见，有望明年出台的网络预约出租汽车经营服务管理暂行办法，更是很可能给专车以重大打击。民用车辆申请专车必须将使用性质改为出租客运，车龄满8年就要报废，很可能会让许多专车司机退出。而专车平台需要向县级管理部门申请运营许可的规定，则大大加重了运营成本。就是私家车，你首先要把民用车辆的性质改成营运车辆的性质，一旦改成营运车辆了，那么车辆就8年报废，不管你是100万、200万的车都要8年报废，这样的话很可能就成本就提高了，那不会有人再去加入到这个分享平台去分享了。朱威教授认为，对于新兴的互联网约车平台，政府进行监管无可厚非，但政府应该完善的是补位性、原则性的规定，保障乘客安全等底线性问题。在互联网加和共享经济浪潮汹涌的背景之下，政府对于互联网约车平台的监管思维和模式也该加快创新的步伐。我们认为它不应该像传统的出租车一样被管得很死，丧失了市场的活力。对，但同时怎么又保障安全，保障这样的一个新业态是平稳有序发展的。主席也讲到，既要安全又要发展，现在我们跟主管部门之间有一些还不错的沟通。我们也相信全世界面临的一个新的问题、新的课题，在中国有可能能够解决好。在乌镇的确是互联网加，这个加可不是加号的加，而是家庭的家。首先 WiFi 免费无处不在，为这次开好大会连洗手间等空间都进行了相关的测试，让信号呢无死角全面覆盖。然后就是互联网概念无缝链接嵌入到生活之中，比如街边的地图上也有二维码，你一刷就有了那儿计时的电子地图。再比如小馄饨摊、小吃店也都可以用手机刷单，在乌镇不带钱包是完全可行的。除此之外，今年关注乌镇互联网改造的人们也都会提到乌镇的全国第一家互联网医院，这儿呢也开出了全国第一张电子处方。
不排队、不挂号，互联网会不会把我们的医疗改革真的向前大大的推一把呢？就这么轻松地找了上海同济医院的外科主任施宝民医生给自己看了病，同乡居民胡红丽还有些不敢相信，在新开张的乌镇互联网医院里，他把当地医院的电子病历共享到了云端，和医生通过视频连线的方式，只用了15分钟，他就把病看完了，省了我们很多时间。如果没有这个的话，我们要自己到医院去找医生，等于说是面对面了。互联网医院的神奇在于，医生和患者都可以不在乌镇，而是用这样的视频连线的方式，通过互联网把全国的医生和患者连接在一起。作为在这所新开医院里第一个给病人看病的医生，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医院院长、著名心血管专家王建安教授说，远程医疗形式对于他并不新鲜，但是通过网络开出电子处方单还是第一次。通过互联网医院，我直接跟患者对接，然后我可以行使处方权，那我就通过互联网就给他开处方，而且他能拿到药，他就直接把药送过去。黄女士是王教授的老病人，一直在浙医二院定期复诊，而通过乌镇互联网医院平台，她不仅不出远门就得到了王建安的远程复诊，而且药还直接快递到了家。就是有了王建安教授开出的这张全国首张在线处方，病人黄女士2天后收到了国药控股快递送来的处方药品。我们知道我们一年全国的门急诊人次是76亿人次，出诊和复诊基本是50%对50%，我们会看到就是全国一年老百姓的复诊量至少在38亿人次，这是一个很大的量。挂号难、看病难一直是困扰医院和患者的问题，而近年来随着网上挂号、预约挂号等软件的推出，互联网技术已经把挂号厅搬回了家。每年如此巨大的复诊人群，医学界的分析认为，2/3以上的复诊是可以通过在线完成的，因此乌镇互联网医院把关注点聚集在了他们的身上。我们对小儿精的病情改准有一个希望发起一个3方的会诊。林庆，身上还有出血点吗？11岁的任青龙珠生活在甘肃省甘南藏族自治州迭部县，患骨髓增生异常综合征，半年多前去青岛做了手术。虽然他的病情已经有了明显好转，但这种病很容易复发，所以出院后小任青必须定期复诊。为了帮助任青定期复诊，乌镇互联网医院在迭部县县城医院建成了第一家线上医院。就说他在青岛做完了手术，回到甘肃去，中间距离1900公里，他是2周需要随访一次的。那么这种随访，这个复诊是可以通过在线来完成的。真正的互联网医院就是让每个这个中国的百姓，那不管你在最偏远的地区，你都能够获得大城市的医生的帮助。在廖杰远看来，看病难的关键问题在于医疗资源不均衡，而这恰恰是互联网医疗的强项。医生在青岛，病人在甘肃，乌镇的互联网医院更像是个 IT 机房，互联网的思维开始撬动医疗改革。如今互联网已经深深浸透到商业、交通等方面，改变了我们的生活。乌镇互联网医院的出现不仅推动了医生的多点执业，而且还实现了在线医保付费和在线开具处方2个功能。从技术上来说，实现互联网医院并不难，但由于医疗行业的特殊，乌镇互联网医院是否能被复制？我们缺乏，因为互联网在医疗领域的真正的深入的应用也是最近这年把时间的事情，我们缺乏实施细则，缺乏相应的规范。乌镇作为这个互联网实验区提供的这么一个土壤，在这个地方我们做尝试，先行先试。提到互联网，很多人都会想到城市，经常呢忽略乡村。然而这一次在乌镇，却有多位企业家向我提到了农村农业。比如柳传志早已经布局农业，让自己的得力干将陈少鹏直接领导联想家沃已经到了田间地头，并用互联网的思维介入管理和质量把控与销售。像柳桃现在的知名度就已经很高。
而京东的刘强东更是把自己18年的农村生活经历转化成下一步对农村的重点关注。电商如何让农民买东西更方便更便宜，又如何让好的农副产品能卖出好价钱，直接介入到扶贫之中。显然农村与农业正是互联网接下来瞄准的大空间。在山东青岛黄岛区，很多村子在今年都建起了淘宝村站，村民在这里用手指指画画，服务人员就会根据他们的需求，几分钟功夫找到村民想要的商品。大件的冰箱，这个农民也从网上购买。对，我们这边都是定期会有活动的。那么它的价格一定是很优惠了，是吧？是花了2299。对，这个是自开门的。网购一台冰箱竟比商场便宜几百块钱，对于山区农民来说，诱惑力自然不小。小到衣服、食品，大到家电、农机具，农民都可以在淘宝村站完成交易，而为他们提供服务和指导的，则都是回乡创业的年轻人。当今这个社会，如果享受不到互联网服务，那就意味着跟时代脱节，这样对很多人来说是不公平的。因为他们丧失了享受这个时代红利的机会。总书记这是在乌镇也提到了哈，他说到2020年的时候，也就是几年以后哈，中国的所有的行政村都要通上互联网。今年以来，数千个村淘服务站在我国农村地区建立起来，有几十万村民也首次参与到今年双十一购物狂欢节中来。村淘让农民享受到网购便利，也帮助农户通过这个平台销售农产品。在奉化有名的草莓基地上田冷溪村，村民王富英一早就拎着两篮子草莓走进村里淘宝站，并装箱准备发往宁波市区。王富英说，不单是草莓，今年他家种植的其他农产品也都是通过村淘走出去的。因为农民没有办法直接面对市场，他们必须有中间的2道贩子、3道贩子、4道贩子，甚至5道贩子到农民手中去收购。所以说，如果直接将农户连到平台，让平台直接面向市场，减少了中间的好多道手。互联网发展啊，扩及到这个农业，或者扩及到农村和农民这个三农问题，将来一定是一个特别大的方向。就看这个大图啊，就我们现在这个分布绿色网点的这些村落。在那个双十一期间，他都享受到了和城市同等品质的那个相关的服务。就我们千县万村计划呢，是从去年7月份开始啊，现在发展的也非常快。就到现在为止呢，大概有那个将近200个县，将近10000个村，然后那个开设了村淘服务点。在本周乌镇互联网大会互联网之光博览会上，阿里巴巴主展区把1/3的区域留给了农村淘宝。有越来越多互联网企业把目光投向广大农村地区，也有更多年轻人开始选择回乡创业。互联网加时代的到来，能否让原本正在扩大的城乡差距开始弥合？我看这个山西的这个王小邦，对对对，他拿的是大枣，大枣大枣，对，他就自己的土特产嘛。本来在没有春桃这样的途径，他的销售渠道很窄。现在呢，他就是立足于家乡，立足于当地的土特产，就往外销售。专家表示，互联网已渗透到国人生活的方方面面，但区域和城乡差距明显。农村地区村落分散，网络基础设施建设相对落后，而农民观念转变也需要时间，加上变革带来的利益调整，未来互联网加农业的发展同样需要探索中前行。目前中国网民数量已达6.68亿，居世界第一，而今年双十一当天创下的912亿元交易新纪录也令所有人瞠目。在新的技术革命浪潮中，中国成为真正的网络大国，同时经济也正在经历历史性转型。互联网加呢，可以说是咱们中国是作为世界上第一个国家把它写到政府工作报告之中。中国经济已经进入了那个经济新形态，刺激经济发展的已经不是房地产了，更多的是信息化，更多的是互联网。所以说呢，互联网加已经不单纯是一个观念和制度转变呢，而是活生生的放在我们面前的一个风口。如果顺势而为的话，那么中国真的是在4.0革命时代真的能实现弯道超车。今年以来，我国相继出台多个促进互联网发展的重要文件，互联网加行动指导意见就指出许多重要原则，要加强新一代信息基础设施建设，清理阻碍互联网加发展的不合理制度政策，
搭建互联网加、开放共享平台等。面对现实中互联网与传统行业的热情拥抱或者激烈碰撞，如何从互联网大国成为互联网强国，显然还需要更多监管思维与制度的创新。我们说互联网加在欧洲啊，或者是现在我们中国更多的叫工业革命，工业4.0革命。为什么叫工业革命呢？就是说我们要革什么命呢？革的就是以前这种老的技术的命，同时呢，以老技术背后的那些他们有一些老的利益团体，包括一些陈旧的观念。因为是新的东西，所以很多人没有看得清楚，所以说呢，我们提到一个观点叫战略性模糊啊。对一些新的没有看清楚的产业要看一下，让子弹飞一会儿，同时呢也不能说法律完全空白，底线性规定。在乌镇结束了极其忙碌的与互联网有关的一个又一个采访，听到了一个又一个激动人心的目标与梦之后呢，我去了乌镇的木心美术馆，瞬间就感受到了快与慢的强烈对比。出生在乌镇的木心写过一首诗，从前慢，慢的一生只够爱一个人。的确，走进木心美术馆之后，我的心也慢慢的静下来。乌镇正是以慢生活著称的地方，同时互联网又能让它快速的完成与这个世界的连接。一边是快，互联网的生活挑战着这个世界，但是如何又慢下来去思考很多该思考的事儿？我想慢与快，静与动，永远应该有所平衡。现实生活中我们依然面对的都是老问题，但期待互联网能够提供更多解决问题的新方法，这是摆放在中国面前的一个大机会，我们应该不会错过。几天前，陕西宝鸡一水电站的邓某在闸门处发现一具17岁女孩的遗体。令人惊讶的是，他既没有报警，也没有打捞，只是用一根麻绳在水闸边草草固定，任凭遗体饱受水浪的浸泡冲击。3天后，他通过女孩衣兜里的饭卡找到学校。当家属匆匆赶到，他张口便开出6000元的价码，并称是打捞费。虽然最后以1500元成交，但对于他来说，过去7-8年间借此发财的机会却是常有，能找到家属的就要上一笔，没人认领的干脆就解开绳子让尸体顺水飘走。不过这一次，这样的举动却终于惹来了人们的强烈质疑与谴责。如今邓某没等到单位勒令辞退，自己主动一走了之，只是这一走，即便躲开了媒体的聚焦，又怎能躲得开良心的追问？一个村子151名留守儿童，竟有43个孩子的母亲处于失联状态，比例接近1/3。本周，一组来自贵州乡村的数据让一群消失的母亲成为社会关注的焦点。他们有的另嫁失联，有的出走未归，有的甚至无人掌握任何信息。而在他们每一个人身后，又都有一个、两个，甚至3个、4个彻底失去母爱的孩子。据统计，在贵州毕节33万0至14岁的留守儿童中，有11160人的监护较差，其中3009人处于事实上无人监护照料状态。而更让人揪心的是，在更多的地方，妈妈跑了的情况并不鲜见，而且远未获得应有的重视。面对这些无法收到爱的回应的孩子，人们希望知道母亲们究竟去了哪里，他们又为何选择消失。20年前，安徽霍邱的陈家阳被警方认定为杀人嫌犯并羁押，要不是案件的死者在2个月后现身，当时已经认罪的他恐怕也难以脱身。至今陈家阳已经77岁，但在他的记忆中，当时几天几夜刑讯逼供的遭遇依然是个无法摆脱的阴影。左也是踢，车也是打，还都打，我叫他打的一下子都算打我。我讲你把我打死吧，你要别的都抢嘛。我讲我受不了。胃出血导致经常呕血，双手也落下了毛病。这个当时村中的首富瞬间失去了生活来源。20年间，陈家人成了当地公安局的常客，但除了3万多元的赔偿，陈家阳始终没有获得警方的道歉与追责。如今眼见着多起冤假错案被相继重审重判，这位古稀之年的老人决定也要尝试通过法律再去讨个说法。
然而，面对警方所谓未保留卷宗，也没有证据证实存在刑讯逼供的解释，陈家阳不知道压在心头20年的阴影能否还有散去的一天。安徽12岁的女孩小雪罹患卵巢恶性生殖细胞肿瘤晚期，如得不到有效救治，她不仅会失去生育功能，甚至还会丢掉性命。所幸一场手术让她看到了希望，可紧接着小雪却又陷入无药可救的窘境。原来作为基础用药的平阳霉素在她所在的医院3个月前就已断药，父亲几乎找遍了合肥的每家药店却无一收获，主治医生想尽办法通过各种社交媒体求助，费尽周折最终凑齐了一个疗程的用药。虽然孤儿药研发成本高，需求不大，导致药企不愿生产的现实早已不是新闻，但对于每一个小雪来说，它却是救命的唯一保障。所幸小雪终于找到一种进口药物可以替代完成治疗，但令人担心的是，如果再没有相应的储备体制与报警机制，下一个小雪还会如此幸运吗？世界上最有力量的并不是权力，也不是枪炮，而是时间。时间可以改变很多东西，比如孤儿药断货背后往往是生命与时间的赛跑，快了命就能保住，慢了生命就会面临危险。你看时间就是这样不等人呢，那我们又该如何更快地去解决这样的问题呢？有的时候时间也会带来真相以及应该的补偿。20年前村民陈家阳被怀疑杀人，幸亏死者及时赶回，他没被冤枉，可如果回来晚了，老陈结果是什么没人说得清，这又得感谢时间的帮忙。好了，接下来共同走进新闻周刊选出的人物，关注他们也与时间有关。7年了，有哪些东西在变？你太有元气了。你房子本来就是我们家的。那凭啥说你家？你家人没有吗？我奶奶、我爷爷走之前都说的是给我们家。那你遗嘱吗？这管说不行，孩子。这条街的人都知道。年逾60的老马是北京大兴区的一个普通村民。最近几个月来，类似于他跟侄女间这样的矛盾争吵，在这个村子里并不新鲜，因为这里要拆迁了。老马没想到，苦苦盼了7年，终于等到这一天时，原本想象的心满意足，竟会变得如此憋气。家里给我弄些，我看，你这东西，哎，老干不干？都不干，把我气得像个人给人跪了。家中老人去世后留下的老房子，在拆迁中得到的补偿，到底该怎么分配？老马和自己的弟弟妹妹讨论了几次，也没得出个结果。而自己家中也是跟妻子儿子闹得不愉快，回想起来，老马不由得感叹，北京新机场的征地拆迁从传言到变为现实的这7年，对自己的生活影响实在不小。那就死白赖上那盖啊，这投资干真招呼，把家来就啥嘎盖，两手空空全盖房子了。老马以前家里养着上百头猪，每年收入都有10来万元，日子过得也算是有滋有味，但变化从2008年开始了。大兴区政府一边争取新机场项目，配合选址、环评等各项前期工作，一边就开始组织招聘会，为村民们解决就业岗位。而听说新机场要在自家门口建，村民们却忙着变卖农具，因为这些东西以后用不上了。我这是这个村卖的是第一块。嗯，第一个是我开始卖的。为啥第一个是你卖的呢？我听你说机场站，您知道那没有用啊。哦，哎，你挺先进的。对呀、啊，我这妈有点超前意识，太早了，我毁了。我们家什么没有，就是买器材卖了。嘿，就差没卖人了，我这都卖了，是不是？那没用，有什么用啊？一拆迁，地不动了。嗯，咱们让楼房的人一种、嗯，得了，这农具有什么用啊？妈拉铁就拉了他3000多块钱呢，你算算吧。多少钱一斤？那边还干？那是便宜啊，几毛钱一斤？
与他们的情况类似，老马当时也拆了猪圈，一门心思等着拆迁。而听说家里房屋多，拆迁给的补偿款也多时，老马坐不住了，他拿出了所有的积蓄，几十天内就把自家院子里盖上了十几间房屋。哎，老哥，你家听听，你满院全房了。我说还少的呢。您这还算少的。嘿，中不溜。中不溜。在您这村里面。那怎么着？还有比我多的。那得盖多少平？上千平。上千平。哦，他妈哪还、哎、你就满院都是呢，还有多的呢。好，都烂盖，他盖我也盖，抢着盖。嗯，就国家赔钱呢，这飞机场来了。那一年，在老马村里，200多户村民近一半的人家都开始抢盖，不少村民甚至借了钱来盖房。而面对这种混乱，政府也很头疼，不让村民盖房子，从法律上讲不通，而由着村民们这么盖，将来一旦进入拆迁阶段。除了补偿款，房屋的拆迁工程费用和大量建筑垃圾也是一个巨大的浪费。你要不建，我给你资源节约奖、垃圾减量奖，这两项奖励，你别盖房了，我给你10亿吧。你只要盖房，你顶多着赚10万。宣传车天天在村里转来转去，老马和邻居们也是半信半疑。而慢慢的，村里的田地撂荒了，拆迁却始终没来。老马和村民们发现，守着这些盖好的房子，靠着打麻将打发时间，自家的日子却过得越来越紧巴。琢磨着这么下去不是个事儿，老马终于决定去招聘会上求职。老马，咱这工作量好对啊，大家一个月不开干两个月，是谁？好了，对，不是，待会儿我跟你们一块儿上去。哦，这咋那么热？也就是当个保安，你说我能干什么呢？司机咱不会，没本儿，电工没本儿。从听到拆迁消息至今，7年的时间里，拆迁区的村民有将近10000人找到了工作。不过老马不在此列，他年龄偏大，也没有任何技能，工作实在不好找。没有一份要岁数大的，没有。2015年7月10号，包括老马村子在内的2镇13村的拆迁签约工作正式开始，拆迁方案同步公布。老马心中保留了7年的侥幸，终于被打破了。那可不是，那叫人工亏了。那肯定多盖还是亏的。虽然补偿款老马一分没少得，但加上盖房和装修的成本，老马算了算，自己要是不盖房，实际上还能多拿20多万。想想一直以来的政策宣传，老马也明白，是自己的将信将疑造成了这样的损失。真多盖，真不多赔，往后这个还就不盖了。这家政府怕呀，让他赚钱了，他下回还敢。眼瞅着别人家都开始签约拆迁，老马却还要纠结于和弟弟妹妹间的财产分配问题。想想自己家里现在的情况，老马觉得还是亲情更重要一些。这个拆迁呢，虽然是好事，你就听听，家家没有没事，这脾气带都忍不住也就要出事了，肯定要出事，不是他出事就得我出事了，什么吃亏上当呀？把他一解脱，我北边一签字，走人了。按照最终的协商，弟弟拿2套房，妹妹拿1套，剩下的补偿款归老马。这意味着老马让给了弟弟近100万的利益。父母老宅的拆迁补偿，多数是给了弟弟妹妹。交钥匙的时候，兄妹三人在父母的老宅里留下了最后一张合影。而4年后，总投资约800亿元的北京新国际机场就将在他们站立的这片土地上投入使用。在本周，老马已经搬进了儿子家附近的楼房里，过上了城里人的生活。但这样的身份转变，却不知道他还需要多长的时间来适应。在很多大工程的背后，都有一个又一个个体命运的改变。比如三峡工程，那些舍小家为大家的移民，你在他乡还好吗？而刚才我们看到的也是与大工程有关的命运之变，而村民变成城里人，他们将来的生活会变成什么样的滋味，现在没人能够说得清。但愿外界与他们自己都能够善待这不小的改变。
大自然很大，自然无奇不有。这不，福建泉州两个废旧工厂的大烟囱居然奇迹般的在上面长出了两棵树，而且其中一棵树还特别大，像大烟囱特漂亮的发型。究竟为何荒废了多年的烟囱能长出大树，大家还不能准确地说出原因。可这一奇景还是让人有了另外的梦。在雾霾时常袭来的时代，如果我们更多喷散浓烟的烟囱都能环保地长出大树，也许空气也会因此变得更好一点。好了，接下来看看本周还有其他哪些特写。那我们就用十万块钱的那个首付跟您换，可以吗？十万块钱的首付。可以。可以。好。好，恭喜，握手成交。寥寥几句就敲定了一笔十几万的生意，毫不含糊。这一幕出现在一场在北京举行的招商会上。虽说这场招商会的举办者义务天下网站并不是十分出名，但在当时的招商会上来的都是各地的大小企业家，而且这样当场完成的合作还真不少。我们是做那个小商品小饰品的这一块，是这普通叫做饰品的这一块啊，因为我们是厂家，我们原来的经营模式呢，就是把我们的货直接给批发商，让批发商呢再帮助我们去往下面经营。但是我今天来看那个易货这个你们这个啥，我就有了个新的思路。我想厂家自告奋勇的上台演讲，当场刷上万元入会费。与此同时，义务天下的负责人侯晶也积极与参会人员交流，解释物物交换这个早在货币出现前就有的交易形式，在当今世界借助互联网所能带来的商机。一时间台上有人鼓动，台下蠢蠢欲动。最好玩最刺激的赚钱游戏啊，它是什么呢？是资本运作，就是义务投资的方法。那么义务投资它是一种什么产品的资本运作，但是义务投资是完全零风险的，因为啥？是用产品做资本运作。然而当许多人交了费成了会员之后，却渐渐发现自己挂在网上的货物久久无人问津，丝毫没有义务天下宣传人员所形容的这将是一个日流量达到320万的网站该有的样子。对此，有网络工程师专门对该网站做了数据抓取，结果发现有99%的商户根本没有货物可卖，省级代理无钱可赚，低级的会员更是有苦说不出。而更令这些加盟商意想不到的还远不止这些。我们是做那个小商品小饰品的这一块的。因为我在北京呢，现在是做自由职业的，所以呢没事呢我们就去城排排戏，10月12号那天我们就跟着去会场了。就是具体内容我们也不十分详细，但是等到会场以后啊才知道说是参加这个会议呢，是让我们来当一个托的，找公司的人来办托。这个老师上在上面讲的时候就鼓掌啊，这个说好啊，然后这个去冒充刷卡呀、这个让大家觉得这个挺好一事儿啊。当记者再次联系到当年招商会上的厂商，他们的真实身份才被揭露。而整个精心策划的招商会和总裁见面会也不过是一场用于忽悠人的表演。虽然有公司高管表示，该公司在建立之初确实是想通过收取会员费与手续费打造一个互联网物品交换平台，但当人们渐渐发现通过招揽加盟会员的手段来钱快时，一切都开始变味儿。每年一到12月，媒体人就忙，这其中一定也会忙着给将过去的这一年起个总结般的年度汉字。比如日本刚评出的年度汉字是安，安全的安。台湾是换，是换领导人还是其他的什么，人们有着不同的看法。那么面对2015年的中国，你认为该用哪一个汉字来概括才更准确呢？你也可以扫一下我们屏幕上的二维码，通过微信公众号把您的意见告诉我们，然后咱们一块儿选出个大家都更认可的年度汉字来。好了，下周的事儿咱们下周再聊。新闻周刊，祝您周末愉快。